大家好，我是梦梦。那本部片来分享一下我在4月20跟4月22相关的直播上面有花了很多的时间在装潢了我全新的王国装饰嘛。那这边呢、再次感谢在直播过程中给予许多非常棒建议的各位。因为有你们的帮忙，所以我这一次王国装饰真的装潢的算是史无前例的漂亮。再一次跟你们说声谢谢。好，那接着再来看全新的装潢之前，我们先回到我旧的装饰齁。这边先回到旧的王国的部分。那旧的王国的装饰啊，其实是在2021的6月好像就装潢的差不多了。那中间呢、其实也有很多就是当时许多玩家的帮忙。只是随着版本的演进，我基本上只是改一些像什么城堡外观啊，然后还有一些什么就是饼干小物的外观，还有新的地形的颜色而已，基本上其他都没有动。那就随着时间的演进，它就慢慢的变成大杂烩，就是有想要把每个区域都有做一点规划，可是到最后面就是什么都一点，什么都一点挤在一起哦。然后这边还是跟各位明讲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我的扩地会扩那么慢。首先呢、我的扭蛋点数这一边，基本上啊，我就是每一个版本就是爆抽一轮了之后，我会把蛮多的时间加速的这个相关的东西。这些资源都会把它砸在饼干研究上面，所以我的饼干研究会比一般玩家可能会再多一些些的东西。然后再来另外一个是我的那个饼干小屋吼，就是我饼干小屋其实有蛮多的屋子都早就都有15等以上了，所以我这边会有缺蛮多极光素材，应该算是蛮正常的啦。那之后的话就会慢慢的来扩我的这个扩地吼，就让这个扩地就是稍微把它努力一点，那未来可以再做更好的规划。好，那这个是旧的版本嘛。那接着我们这边就来看一下就是我们全新的那个王国的版本哦。那全新的王国版本这一边在相关的规划上面就有做了很明确的区分嘛。像比方说我这边直接改成拍照模式好了。这边各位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左上角的这个位置都是黑可可风格嘛，那就搭配的相关的那个黑可可的地标，然后还有一些就是春季啊还有棉花的这些一些地标吼，就是有跟着季节或者是一些版本来做一点区隔。那黑可可这一边也有放黑可可专属的雕像，那纯香草也有放纯香草的雕像，然后再有搭配的纯香草专属的极光素材的地标，然后还有纯香草风格的饼干小屋，甚至是一些能力属性的温室，这边就打造了一个纯香草花园哦，就是一个主题啊。然后在中间这一边的话是故意放这个火山，然后还有我们的喷泉这样子。其实这个火山我们原本没有想要把它放在这边，只是这样看起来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效果还不错，所以就把它有做区隔了。喷泉这一边啊，相关的水池上面也有放一些就是像我们的那个圣梅果他们的那个池子的东西，然后还有这个是西瓜鱼哦，就代表了这边是一个春季甚至是接近夏季的画面。中间的这个位置的话，这边是有摆那个相关的像果冻梅啊、豆豆果冻啊，然后还有我们2021第一季的那个地标那个 AV Cookie 小屋嘛，让它变成这是一个农村的生产的那个产线这样子。然后甚至是还有我们果冻梅的自动生产建筑物，然后后面还有双层的饼干小屋齁。好，然后在下面这一边的话就是热带苏打群岛风格吧，就是尽量的话是不要让它看起来很拥挤，然后但是还是有相关的主题风格，就有做的把它区隔开来，那都有用河岸的位置这样子划分齁。圣梅果这一边的话就是圣梅果的那个相关的地标嘛，然后再来还有就是像我们这一次樱花饼干的那个地标我有把它放在这边了，那我们的果酱派的那个相关的东西产线我也故意把它摆在圣梅果装饰后面，这样子的话可以让整体看起来会有一点点延伸，我也觉得蛮棒的。然后在圣梅果接到我们冬季的东西啊，中间有出那个秋季的地标嘛，那这边的话我是把它摆的瑞士卷的素材，就是生产的东西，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到冬季这样子，有做一个我觉得季节上的就是刚刚说的延伸的感觉。那冬季的这一块是有摆春季团圆还有雪原村，然后再来还有圣诞节的东西都要把它放在一起吼，甚至是还有那个工会的地标，这样子的话让整体看来是比较温馨的感觉吼。
然后再来我们上面这一边是游乐园的部分嘛，我是想要把它留下最美好的一刻，所以我这边是有摆开服的那个纪念的音乐盒，然后还有像 Google Play 相关的装饰物嘛，甚至是还有活动限期的一些那个装饰也都把它摆着，然后这边的话就留下我对江饼的王国美好的印象。那右边这一边就如同刚刚所说的齁，因为我有缺极光素材，所以有把工业区就把它全部放在这边，但是还是有用那个相关河岸啊还有一些空间的东西有把它做区分。像我们的这个棉花糖的棉花好，我们这边的一坨棉花这边的位置，还有自动化产线的东西，就是还是有用一点花圃，就是让它整个看起来颜色是有配色到的，不会说哦你就只是把它全部挤在这边好像没做什么。那整体的地板呢、啊，其实也都有做颜色的区隔，看起来就稍微比较清爽一点。那后面这一边呢、啊，这边的话就是摆那个混沌魔王城堡跟一些东西嘛，还有一个被卡住的饼干，你看被吓到了吼。然后这边还有放着就是那个被埋在土里的勇士，来呈现出这边有点阴森的感觉。但其实主要的话还是要等相关的东西扩地，就是有扩完了之后再来做延伸吼。不然像我现在这个新的王国，虽然整体看起来是比较清爽的，但是在后面的位置，未来如果有出相关的地标，我可能就整个卡住就完蛋了。所以这边的话就要努力的扩地啦，之后应该会把饼干研究的那个速度把它放缓慢一点，就是之后的话努力的来拼扩地，之后的版本如果有新的地标或新的东西，才不会就是全部挤在一团哦。这个不是我想要看到的画面。OK， 好啦，那我相关新的王国装饰就到这边哦。那就再一次感谢4月20跟4月22的那个直播上面有给予非常多建议的玩家们，真的非常棒，就是让我本来的那个王国可能少了一些东西，就有帮我稍微点缀一下。然后整体其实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清爽，后面工业风的东西之后就是再努力补救好吗？好啦，那相关的这个王国装饰影片就到这边，那也有玩家们就有说能不能推出王国装饰的影片，那这一次真的花了非常多的心力就是来装潢新的王国，所以我也觉得整个装饰下来其实还蛮棒的，那就谢谢各位玩家一路以来的支持。好啦，那这一次王国装饰的介绍影片就到这边，感谢大家的收看。那之后应该还会就是再更新王国装饰的东西吧，因为它相关的这个新增的储存站最多好像是可以到五个吧，所以之后如果有心血来潮或者是有闲情逸致，就是想要再来新增一些东西的话，就到时候再来扩充一个再来玩玩看吧。好啦，那影片就到这边，感谢大家的收看，那我是梦梦，下部影片见，拜拜。